在这条街上他就是王，只要没交钱，通通都会被他用武力驱赶出去，哪怕只是一个小女孩卖花，都会直接把花抢走，然后转手送给他心爱的女人。就是这么一个经常爆粗、行动粗鲁的男人，却受到商贩们的尊敬与爱戴。我哋啱啱嚟呢度，唔知道嘅规矩，唔好意思啊。只因在这里摆摊的老板，个个都赚到盆满钵满。眼前这位姬姐更是从负债280万到现在手上百万现金，并且名下几套房产。她叫九叔，是一名广西南宁中山路夜市管理员。曾经的夜市并没有现在那般繁华，商贩们为了地盘经常大打出手，只要把桌子凳子摆出那么一点，一晚上就能赚不少钱。而从劳改场出来的九叔拥有一身功夫，一个单挑几个也不在话下，直接导致商贩们都怕他，并且从此按照他的规矩划分地盘。虽然总有那么几个头铁的顾客想碰瓷九叔，但最后还是被九叔的气势给吓住。直到后来夜市被城管接管，除了是这块人人觊觎的大肥肉以外，还有一点就是脏乱差，影响文明，需要统一管理。但很显然，商贩们并不买城管的账，唯独九叔出面才平息了风波，所以就聘请了九叔为管理员，大家都称他为夜市市长。每个月月初，九叔都会统一的向商贩收租金，一个位置几百块上千不等，一条街一年能收100多万。但今年70多岁的九叔已然没有年轻时那般精力，每天不是这里吵架，都是那里打架。本打算今年退休的他，又被迫多干一年，只因区长找到他，并且表示这个岗位只有他能干，别的年轻人干不了。在这条街，九叔从来都是说一不二，只要让九叔不顺眼，说不给你做就不给你做。只因想入住这条街的商贩已经排队排到了明年，每晚都会有人陪着他打牌喝酒，只为插一下队。月租金500，日入10000的传说一直在持续，还未中断。之所以能让这些商贩收入这么稳定，全部得益于九叔的地盘划分，并且一切外来人想要进来赚钱，都会把物料没收并且驱赶。小女孩也是无奈的把一朵玫瑰捡起来，赶紧跑路。而另一边的九叔更是把玫瑰送给了姬姐，只为求得美女的投怀送抱。嗨！夜市会一直持续到凌晨4点，收摊后的街道一地鸡毛，清洁工便会在此时此刻起床，开始打扫这堆积如山的垃圾。有的商贩为了多赚点钱，更是违反规定营业到了6点，这样的行为也是被九叔叫来了训话，如有下次就会停业整改一个月。毕恭毕敬的老板更是一句话都不敢说，乖乖的离开。哪怕是威风凛凛的九叔，家里的居住环境也并没有大家想象中那么豪华，反而是家徒四壁。这一切的原因全部归咎于他那颠沛流离的人生。9岁丧父，母亲随后改嫁不认他，孤苦伶仃的一个人只能四处流浪捡柴捉鱼卖。在上个世纪更是因为倒卖而进入了劳改，直接导致九叔的前半生都是在劳改中度过。而他现在的愿望也是非常简单，退休就去养老院，这是他最终的归宿。随着领导们的视察，九叔一伙也是开始抓紧整顿夜市的容貌，该打扫的打扫，该清理的清理。一则噩耗更是让九叔犹如当头棒喝一般难受无比，这一片区域的规划已经下来，将来会用来建造高楼大厦。而九叔心里清楚，无数人的饭碗将灰飞烟灭，不出意外他会直接退休。而早期拿到摊位的人大多数早已发财，当时的摊位是九叔一手审批的，有的人更是拿了2-3个直接收租，但九叔自己竟然一个都没拿，也不知道是不是被劳改怕了。他也表示当年但凡贷款搞几个都发财了，之所以现在能衣食无忧，还能把儿子送上大学并且考上研究生，除了是商贩日常的送礼，还有的就是他的上司主任送了一个摊位给他，也算是表达了对他30年管理的感谢。墙倒众人推，破鼓万人锤，收到风的商贩老板也开始对九叔不太顾忌，抓着醉酒的九叔更是一顿臭骂。但这些都是少数，大部分老板也是秉承着能赚多一天是一天的心情，依然不敢乱造次。九叔更是借着刚刚那股怨气直接发泄在了这个流浪吉他手身上，不给他赚钱，有利益的地方就有江湖。虽然夜市繁华，但却引起周围不少市民的不爽投诉，每天晚上一整条路都会封闭，不给小车摩托车进入。不管怎么提意见，九叔直接就是一句滚蛋。即使已经过年，商贩们对生意依然乐此不疲，十几年不回家吃年夜饭是基本操作，毕竟这都是白花花的人民币。九叔更是边工作边跟自己的外孙逛夜市，一沓钞票在手也是相当大方。就是这么一个人，一年365天都不休息，无数个小商贩都会在准点时间等候着九叔的一声令下才能进入摆摊。一旦九叔不在的那一天，也就意味着是夜市消失的那天，